泰国网友大获全胜，他不跟你斗，他不跟你明着来，哎，我用幽默的方式来回击你，回到这个中国网军还互相说不要再跟他们斗了，赶快撤退，这什么状况？其实我看到泰国中泰这一次这个网络大战，我看的真的很疗愈，你知道，而且给我很大的启示啊。我觉得说也真的要学学泰国人的幽默，我觉得泰国人真的太强了，你知道吗？我再补充一下，因为刚才那个亲王在讲的时候，我就觉得说实在是，你看他们在讲的时候，他说在骂的时候有没有？他马上就跟你说拍谁哦，我戴个口罩先哦，怕被中国病毒感染，对不对？他也不用跟你骂什么，对啊那个中国小粉红骂他们说，哎，去给我学历史哦，他马上就给你剖那个什么天安门事变的，你看，他说你指的是这个吗？哦，对，这是翻译好的啦，干得好。他说呢。他就还教你哦，教大家说哦，如果遇到五毛，你就打1989天安门事件，他们就会自己爆炸。哦，对。哎呦，好聪明哦！对啊，而且你看，跳的啦。哎，这个里面呢，他们不是这个战争一开始就是因为有个 BL 嘛，对不对？那个泰国的一个 BL 啊，就是因为男主角之一的那个 Bright， 他去帮一个他女性友人暗战嘛。因为他女性友人写的武汉肺炎，他就暗战，哇，竟然一堆人去出征，你看，他就回答说。习近平知道你们看 BL 吗？对，他也不用去讲什么，就是堵他。你看，他说：“哎，东西说嘛，被说东西难吃，我不太会生气呀。啊，你们都吃蝙蝠，我们泰菜怎么会合你的胃口？”而且在讲完之后，更聪明的、厉害的，你看，他不是说讲蝙蝠吗？哎，难怪这网站会红呢，哈。他马上 po 这一张，你看，这叫 Thailand 泰国菜，那泰式酸辣汤的海鲜酸辣的。哦。这是 China 蝙蝠汤，哎呦，对他马上就把这个剖出来啊，对不对？所以就跟你讲说吼，而且还有一个例子，你看，他们不是讲说泰国人说把我们捐的口罩还来了吗？另外一个泰国人就告诉你说，哎，已经卖给美国了，他这已经卖走了，对。中国说你们政府有什么用？泰国人就回答说，我也不知道啊，对不对？他就不跟你硬碰硬嘛，对不对？而且我就跟你讲说吼。泰国人真的是在这一次为什么大获全胜？就是你怎么打他的话，他就是，哎，跟免礼针一样啊，对不对？对。你这看起来很软，打下去，可是你受伤的是你呀。这他根本就不在乎，所以我就跟你讲说，我今天开始，我要学泰国人。哇，那泰国人最幽默，对不对？那我就讲一下刚才那何晶那件事情。那何晶那件事情，我说实在，他只回复了一个那个实在是我们也没有必要去给人家出征成这样，说真的。他说实在，他的话，你就把他当做他消化不良啊，对不对？他打嗝还这么大声，他了好几个这样啊。所以就跟你讲说，实在是，因为说实在，他有他的政治目的在嘛，他有他的经济目的在嘛。我就跟你讲说，新加坡现在这几年他们尤其那个圣淘沙那个赌场弄起来之后，他们是不准新加坡人进赌场的。对，那新加坡人不能去赌场，他盖那么大赌场干什么？当然啦，因为陆客多嘛。我那前几年去新加坡的时候，那走到旁边一堆，全部都是大陆人。你这看个水舞，吵死了，全部在那边。你一听就知道那是大陆来的。对。所以人家才说素质不好啊，对不对？那很多人移民，那移民新加坡，他们有所谓的商务移民跟投资移民嘛。对。那中国大陆这几年财大气粗，对不对？这真的是急追，就是全部就去那边投资，很多人跑到新加坡去啊。所以他们当然是有一些经济考量啊。对。所以他在讲说，像何晶，他就是有那个口罩生产线呐，他就一直在要求这个口罩生产，所以你也不用太在乎说何晶讲的事情，而且这就是外交，这就是外交现实。台湾人就看清楚就好。而且你去留言的话，真的学泰国人，我觉得用泰国人这种方式在留言的，我真的看了真的很疗愈。我真的，我从来不知道说泰国人这么幽默，你知道吗？好好笑。我只觉得说泰式料理还蛮好吃的，不知道那个。那你看，尤其讲的话其实新加坡人何晶讲了之后，其实很多人他是有公道的。对。我先讲一下，你看新加坡这个武汉肺炎的那个确诊案例有没有？其实他讲这个话的话，那个站在新加坡人民的对立面嘛。对。你看这个深蓝色的这个有没有？深蓝色的这个就是境外移入的案例嘛。他们一直起来这样，这边是高峰这样，可是现在已经掉下来，几乎没有境外移入啦，案例变很少了，有没有？对。可是浅蓝色这是什么？就是 local 是他们本土感染的对。你看那本土感染这么严重，全部都找不到，每天上千例，而且都找不到来源的。那你说新加坡人会不会紧张？当然会紧张啊。对。你今天人家送你口罩，对不对？你这500几万人呢，我送你600万片呢，等于一个人一片呢。对。那你今天竟然还能够拒绝，还能够讲那些有的没有的，我就跟你讲，
你新加坡人民当然会不爽嘛。对，你为什么要把政治牵扯啊？所以新加坡人他们就讲了，他们就一直开讲说，有人讲说你没有在政府里面有担任任何职务的话，你就不应该越界对这些敏感议题发表言论嘛。对，而且那个新加坡人还有人更强烈讲说，他应该捏紧他的舌头。对了，就是叫他闭嘴，不要讲话。对，所以就跟你讲说这个事情的话，大家都看得很清楚。我们今天是友善的。对，而且我们跟你联络过，你们需要我们给你。对，这些口罩你就良心的，不是我们永春的呢，不是电锅蒸过的呢，对，是新的，这全部运出来的，老百姓省下来给你们呢。对，我们是因为了要，之前大家不是那些蓝营的是讲人道吗？那我们现在有人道主义了，他们又在讲靠要口罩，说为什么要拿去送人？对，我就跟你讲说这些蓝营的东西，你只要把这些人啊，一直要拖破这些我们防疫破洞的这些人，你把他以前讲过的话跟现在讲过的话对照的话，我就会发现说这些人根本就精神错乱呐。刚开始讲我们听了会很生气，那现在又讲了，你觉得，应该给他剩下给脆配啊，对不对？我就常常讲到台语有一句那种，气嘴兴老手啦，摆卡兴踢球啊，对不对？你都摆卡都无，那个兴踢球，不是自曝其短。那这些人讲这些，你看。那陈学圣，你看干你屁事！人家新加坡在讲话的话，你去帮人家那个何晶讲什么？对啊，讲了之后，人家何晶今天出来道歉，那你今天要不要？那你要不要再解释一下？真的，对不对？就那个何晶现在说感谢呢，我就跟你讲说那个就是把他想做说他胃胀气就好了啊，那胀气完舒服了，他就感谢台湾人民了，台湾政府，这有什么好那个的？对，所以呢抓到一个话语他就开始拼命在那边讲这些有的没有的，所以这些人呢真的是假霸修营，我就跟你讲，那你有没有发现？疫情到现在1月底到现在都多久了？对，我们现在已经4月了，快3个月的疫情了呢，快1季了呢。对，你有没有发现蓝营的除了口罩之外，他还讲到其他东西吗？没有，就谭德赛而已。对啊，谭德赛那个也是抓了人家的违背嘛。人出来咧骂台湾，你还那么兴个？我就感觉讲你到底是台湾人还是中国人？你若中国人，你就等去武汉啊，去大陆啊，对不对？你底下。我就跟你讲，他们为什么这么急？人家都已经涨到7毛8毛了，他们搞不好还是2毛半嘛，所以要多讲一点呐，我也在起给呗啊。所以就跟你讲说，这些人真的是，我也不大想讲这些的。不过这个我们还是要讲一下世界的疫情。我就常常讲说，那印度的警察真的很厉害。最近印度疫情很严重。对，我就跟你讲说，印度啦，印尼啦，还有非洲啊、巴西这些国家，真的是下一次真的是。我觉得这些疫情我们看起来真的很恐怖，你知道吗？因为人又多，密度又大，那你说这些人怎么洗手？对，像非洲好了，非洲现在的感染率多高呢？人家讲说大概有2亿5千万人会感染呢。对，你非洲连水都没得喝了，你还叫他洗手？对不对？对，所以我就跟你讲说，这种只要大爆发，那个非洲这么严重，谭德赛不是非洲人，你的同胞呢，2亿5千万人会感染呢。对，你不给你想办法，对不对？对哦。你是刚才有晒不流哟，弄点水过去嘛，对。所以我就跟你讲说不要常常在这些事情上纠结。那你看看世界的疫情，你看那个印度啊，他现在对于那种违反禁令的人他是叫你在路边开始写说 I'm sorry 对不起写500遍。之前不是叫你在旁边半蹲吗？做伏地挺身吗？蛙跳吗？对。现在叫你写500遍，你看，所以就跟你讲说。你遇到这种国家，你看他们处理的方式是这样，那你如果对照台湾呢，你还在一直靠要什么？他们是连口罩都没有呢。对，很多人就常常跟我讲说我们有这种东西的话，你不要说常常帮了民进党政府讲话，这不是讲话，这叫做公道，好不好？对，你要惜福，要感恩，你现在有的东西，你看每个人都有口罩戴，那你还在讲那个，这个不是要感恩吗？对，对。那我们讲到说，讲到外国出奇招了，我现在看到一个事情让大家笑一下。美国那个有一个州路易斯安那你知道吗？他们为了要实施宵禁，美国现在50个州，每个州都有所谓的禁令，而且禁令每个州的命令不大一样。对，路易斯安那是晚上到了，你就要全部回去，不准在外面搂手这样。你知道那天有一个警长，他们会在警车就会出来宣传。对。宣传之后，你知道吗？他们放什么音乐？你知道？放那个电影《国定杀戮日》的那个音乐，你知道？那真正是所有的老百姓一听到这个音乐一出来，说，错到要死，强要错塞了，跑回家之后赶快把门锁起来。为什么？他们觉得说，
国定杀戮日那个演什么，你知道吗？他们说美国政府有一天就宣布说，全美国有一天，这一天的话，12个小时之内，所有的人可以去烧杀掳掠，做任何犯罪事情都没有关系，所有犯罪，那个老百姓以为说，原来我在外面老手干逮几家夹来了，对，你竟然用国定杀戮日来杀我们这样，所以你看。把那个州民全部吓死了，很多人在打电话去问说是不是真的可以杀戮或干什么？对。后来那个州长才说抱歉啦，拍谁哈？所以说他也不知道，他只觉得这个音乐蛮好听的，所以他就放了，他不知道这个音乐代表的意涵是什么。所以你看，这个他们就讲说这个坟墓放鞭炮啊，真的是吓死人，真的就这人啊。那我再讲一下，就这样最可怜的，这几天不是英国强生。那个首相有没有？对，他已经出院了嘛？对，大家都觉得说哇，你好转的不错啊，对，要祝福他。对。可是说实在，人家就在怀疑说，他这次住院是到底是肺炎还是脑炎？他竟然要捐24亿给 WHO， 好了，随便了，他高兴就好了啦。可是我跟你讲，英国的那个疫情快速恶化，他现在死亡单日死亡这几天都1000个人上下。你知道我们前几天不是讲说？包括厄瓜多，对，那个没有人收尸吗？像英国竟然也到了这种地步，美国纽约也是，他们之前不是哈特岛去挖那个千人冢，你知道吗？他们现在医院的那个停尸间不够，太平间不够，连尸袋都不够用，他们悲惨到什么地步？你真的很难想象说这是英国，他们人死到最后太多了，他们现在告诉你说，现在只要送进医院来的，有没有？除了说你躺的那个床单之外，他们会再弄一个床单给你。干嘛？就随时等着他，如果挂了之后，他用2个床单把它包起来送出去。哇！所以你看那个医护真的是崩溃。他们现在19个医护人员殉职。他说他每天在这边的话，几乎进来的没有好的走出医院。对。他说能够出医院的都是被扛出去的。所以你看说英国，你很难想象说英国到了这种地步。你觉得？如果跟人间炼狱一样，你觉得台湾人现在幸不幸福？对不对？对。那大家一直讲说防疫做得好，你现在还有职棒可以看，还打给你看。对。美国大联盟也没有的，日本职棒也没有了，对不对？而且还可以让你去 KTV、去舞厅跳舞、去唱歌。所以就跟你讲说大家共体时间，